一般来说是，就是活自然和那个内心不那么协调的人，怎么说呢？有些人对外界环境一变化，很快就有反应，比如冷一点也不行，热一点不行，刮风下雨都不行。还有的人呢，精神上都比较脆弱，稍微有点事儿就搁不着，啊，稍微有点事儿就紧张，稍微有点是在别人看来不是着急的时候，他就着急。尤其爱容易往坏里想，尤其40多岁女同志，她有点事儿吧，她就往坏里想。这种人呢，就要特别注意，就是精神比较脆弱，神经衰弱，还有呢，这个个体呢，就是抵抗力比较差，啊，自然环境有点变化，心里有点什么变化，这种人就要特别注意。有些人你看挺皮实，没事儿，再大的事儿都能顶过去。所以，作为我们一个要健康人的话，不是说血压不高、血脂不高，心理健康非常重要，这个在女同志里非常重要。所以我经常跟病人聊天的时候，都要问问他家里有什么事儿了，帮他找找原因，找完原因还要帮他协调协调，啊，这样的话他心里头就宽敞，以后他月经就好了，比药物的作用还好。所以有些人我跟他谈完以后，呀，牛大夫你说的这个话比给我吃药还要紧。所以有些这些事儿呢，我们做医生呢要多花点时间，尤其我们做中医的，是吧？那个多给女同志像交朋友那样，把她的内心挖出来，